我们来看一下，把那个206哦，这个范例，这个刚刚讲的这个网站啊，其实说真的啊，当你这个地方哈，把这个东西包在手机里面，其实也是可以的，只是说你会发现那个版型就是不对，因为手机那么小一个，你把这个包进去，字那么小，对你这样看怎么会舒服？除非你把它横着放，那横着放你又麻烦，一下横着，一下直的，横下最好就是统一。我们拿着，看起来舒服，所以主要是版型上面要做一个重新再把它调整过。那重新调整过以前哈，如果你是单纯用那个网页重新光改这些都是头痛，所以我们主要是利用 JQ Mobile， 它里面的相关，我们改的东西就是这些的哈。那怎么样按部就班把它放进来？所以我这边有一个改好的一个样子给各位看一下好了哈。基本上改完的哈，来。这个地方我按即时好了，一进来，当然第一个就是首页啊，首页看你需不需要一个，哪一个是当首页啊？比如说我摄影名词就是首页，或者当然你可以在这边再多增加一个 home 啊，我是把那个，摄影名词这个当成首页啊，所以一进来啊，底下的话就是会有摄影名词，然后相机种类，相机种类的话，因为有四个，它底下哈。原来的那个画面是从这边点击进来，它有123啊，当然你最好是进来的话每一个个别，所以我这边弄了四个按钮好了，假设我今天做四个按钮啊，数位相机，比如相机种类数位相机哈，点击进来，那把图放进来，啊这边有一个 back， 好，这边有个 back， 把它 back 回来，轻片相机一样可以把它 back，OK， 那就是把个别一个好，然后再来就相片欣赏。相片欣赏的话，当然我这边有所谓的静态，跟等一下会讲，就是说把这个改成动态。那所谓静态就是说我每一个就做一页，所以会有没有零？这个是第一张，啊，这个是第二张，第三张，第四张，以此类推，哈。那最后的话呢，就是会有一个就是那个底下会有个意见回复。那意见回复的话呢，哈，大概有我刚刚讲那几种方式，那我们可以个别再做，也许是初步，也许是这边我预设是用 mail 了哈，点击它会跳那个手机本身的 mail 的 app， 那或者是你可以把它改成什么，我刚刚讲的，把那个什么，我觉得比较简便的啦，你可以把什么 Google 表单，有没有意见回复，你就做一个 Google 表单。然后把那个 Google 表单迁入到这边手机里面来，它填完之后会填到你的，云端的那个试算表里面。那另外哈，像我的习惯这样，我也会在 Google 表单上面设定一个，就是通知，就是比如说有人填了意见的，然后呢填完之后哈，那如果我没有通知，我不知道说有人填，那我这边可以设定一下说，如果有人填资料。会寄一封 mail 通知我，那我就知道说哦有人填的，那我就赶快去看一下他填的什么东西。其实这个也可以做成订单啊，有没有？比如说人家那个要下订嘛，啊你填完之后嘛，填完之后按送出，他相关的资料就有了，你就可以跟他做进一步，或者直接干脆把货寄给他，他东西钱汇给你，这样 OK 哈。好，那怎么做？我们按部就班来，大概会有这些流程。那里面的话哈，不外乎就是第一个，一样先什么新增一个档案。那请各位哈也构思一下啦，不见得说一定要照我的这种方式啦，你可以想想看说，这里面的话该怎么样布局会比较 OK。那文字是从这边的，我们范例反正就从这边啊。我建议各位哈，可以多找一些相关的范例。也许你以前有做过网站，你可以把你以前做的网站转成 App。或者没有没关系，就是找一个，一些其实文章也可以啦，文章也可以分段嘛，一个文章很多段，你可以一段一个 page， 一段一个 page， 啊，如果里面还有子页的话，你可以一个子啊，里面还可以放一些图进去，就 OK 了啊。最后有个今天也许是多一个什么意见回复，然后再复习一下上个礼拜，把你的布景主题再变漂亮。我想今天大概就啊，重点就是意见回复，还有一个相片欣赏，可以做成动态的，而不是说你今天点一个就换下一个哈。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一下。那第一个哈，
好，待会我们一样，好，先在桌面上建一个新的资料夹哈。那当然，第一个哈，如果说你已经有一个网页，你要把它变成一个 app， 那我们的习惯这样啊，我是在桌面上一样嘛哈，建一个 206 app 资料夹。第二个的话呢，在视窗啊不跟这样网站里面新建一个网站 206 app， 这个已经做 n 次了哈，所以我再快速做一下。那这边的话，找到桌面上。 那个 206 app 这个资料夹里面一定是空的哈，选择它一下，啊，其他的不要设定哦，因为我们现在这个都是进都没有 PHP 部分，所以后面部分不用设定。啊，如果它跳出说要你去选取什么什么东西，你今天就不用理它，就是直接哈先好像是再否吧哈。好，那再来就是新增一个什么档案，档案部分的话呢，接下来就是记得 HTML5 按建立。 建立之后的话呢，那请各位构思一下，总共会有几页？啊，基本上哈，我刚刚的做法是这样的，就是摄影名词就首页好了，它就是 home， 然后这个page 123，我的逻辑，这个不用删，这个只是 mail， 所以连接 page， 这个是 home， 这个是 home， 一进来就 home 嘛，啊 welcome， 然后再来就是 12， 所以总共会有3页而已，3页，啊，其他至于细部的。 你可以边做边加，啊，不过知道加在哪里啊？我建议是做完第一层再做第二层，因为怕说你会混在一起。OK 哈，所以先做我们刚刚讲的，总共会有3个页面。那另外我需要把那个我的 name bar 放下面，所以特别注意那个 name bar 部分的话，哎，你就是要多一个页尾。所以我们插入哈，记得哦，把这个地方改成传统。这块 mobile 里面这边按下去。 按确定就可以，好，那我会先需要有一个 home， 我们需要有3页哈，先3页，那页首页尾都要，所以按确定之后哈，这个地方就有了。再来第二个一样，记得游标是放在这个 div 的下面，好，你不要放里面啊，放里面就完蛋哈。然后再一样插入第二个页面 page 1，好，哎 home page 1 page 2 OK， 好按确定，啊再来的话游标放在下面，再插入一个。 page 2一样都有页首页尾，好，啊做完之后，再分别把这个上面改一下名称，啊就是参考一下好了，这边的话有个什么摄影名词，你就摄影名词啊，画面先还给各位哈，总共会有一个首页，那首页其实就摄影名词好了哈，就一进来的话就是摄影名词 home， 然后这个是 page 1 page 1是那个相机种类 ，page 2是那个。 照片欣赏，啊 ，page 3，多一个好了，意见回复，因为我原来那个意见回复是用 mail 的方式，可是我觉得好像在手机里面哈跳 mail， 我不是好像有点问题啊，你们等一下可以试试看，如果你要跳意见回复啊，也可以插，就是说这下面也可以连接到 mail， 一样可以啦，不过各种方式可以多试几种，那我也许我们这边可以把它改成表单，啊，比如说我可以从 Google 表单放进来。 啊，让他可以填资料，填完之后送到你的，那个，我送到你的那个试算表里面，啊，顺便教各位就是怎么通知你好了哈，也许用那个 email 的方式通知哈，那这部分其实我用很久了，我觉得还蛮好用的，哎，顺便可以改一下，多一个功能，因为哈用 Google 试算表的真的好处就是，第一个，那你不用架站，你如果用 PHP 加 MySQL， 你第一个哈你要有一台 server， 而且你要24小时开着。 那对一般来说应该有问题的，我是自己还好，因为我自己有 server 可以 run， 可是不是每一个人都会有一个 server 的。那我讲过了，如果你真的要把做生意大一点的话，真的你可以初期买一个 NAS 啦，有没有？之前跟各位讲那个有没有？像什么群晖的啦，或者是像同学好像买别家的，好像买另外一个 QQ 什么另外一家的有没有？什么什么？ QNP， 另外好像还 QNAP 嘛哈，我印象中好像差不了多少，好像连华硕的子公司好像也有在做，然后价差其实还蛮大的。啊，我是自己用那个群晖，我觉得它真的是物美价廉，而且哈应该没问题啊，因为放好久了，应该买了它试用的大概应该有很长几年，现在快10年了吧，也都没什么问题，而且都活得好好的，而且非常安静。 静静的。
躺在那个地方。啊，同学说死亡，他后来发现查真的是死亡，而且他如果待机，就是硬碟没有运作的时候，只有5瓦。那当然我是没有真的拿那个瓦数的那个去量了，不过我想应该也不会差太多了，因为我们就是家里的电费或者公司的电费也没有因为这样增加太多，而且多个几台好像也没影响，不像说以前的 server， 那个 server 就不得了了。Server 的话呢，那个耗电量都是几百瓦起跳的，好啊，那个好像就还蛮安静的。啊，你会想说那个那么安静，那么小，哎，那会不会很慢？那用起来好像又也还好，也不会说因为它太小，然后就好像很慢，也不会啊。好，所以我觉得这应该是还蛮不错的选项啊。你不如果不是中大型的使用的话，啊，绰绰有余的。好 ，OK。那再来的话，第一个应该没问题吧，增加页面，然后呢你就先把它储存一下，所以记得先把它存档，存档的名称呢记得用那个 index.htm， 好，我就先OK， 好，按一个存档，那我们这时候呢就已经完成了第一个阶段，总共有四个页面好了， Home page 1，我是这样啦， Home， 然后 page 1， page 2， page 3。那首先第一件事情，先把那个看你自己再把那个摄影名词那个从网页那边抠下来，或者是说你们可以从那个我们的这个哪里范例，我们的那个范例档里面有没有，你也可以找那个206里面的 exam， 它的那个相关的 image 都在这里，所以你可以把那个 image 有没有整个拖拉到这边来放开，因为我们等一下用的图都在 Images 里面，那其他的话还有一些相关于网页，你可以参考那个完成档里面的东西，也可以从那边 call 也可以， OK， 好，那我们就把素材准备好了，也把网页给做出来了，接下来第一件事，请各位先做出哪一个呢，我先让给各位看，先把那个下方这个先做出来，我想这个也是个复习啦，这个我想已经做了，上个礼拜也做了啊，不过我是希望可以放在下方，当它卷动的时候，它也不会因为卷动的关系而跑位置，那么它永远这个还没设定好，要把它 fix 在下面，然后呢，分别把这个地方 icon 加上那个 info green star 跟一个 check， 大概这几个啊，最后再换个颜色哈，那这个也是一个复习啦，所以请各位先把三个页面做完。那等一下我们来看，在页尾的地方增加总共有四个按钮， OK， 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